出来吧！一堆，可得劲。这车正跑的，咯噔2头，可不跑了。拆开一看，出现大毛病了，大齿盘掰了。行了吗？好。就这省点劲。拿它用一个，这还是不行啊，这个柱。他都拍着肚子呢，拍住嘞，拍住了，哎呦喂！拆完了这回头。地下了，灌到地下了。这部件，哎呀，拿来了。哎，这俩齿也不是多好了。这个齿机械开了，给它换一把。这个齿是掰了，这齿是也不中了。哎，这个也不中了，也气儿花了这回。哎，这个家伙得换。倒出来吧！一堆，可得劲。哎。一根路了。这边是，这边是，好了，好，猪掰完了。
按着吧。好了，这都摆好了，按吧。哎，哎呀嘞，这回好玩了，没人事了。哎呀嘿，哎，这个家伙得给让2板的，么？好了，这是2柱装好了，拿4柱那个粗的，这是个4柱。好嘞，这是4柱，拿2柱啊，5柱这是，拿4柱。这柱子正要的。拿这个。啊？那是没事。没事。嘿。拨柴，1档拨柴。最后1根柱。哎，不着。30板的。拿胶。不是，这那整的，那介绍他那个给录音，那人湿掉了，那俺这个湿掉的。好，朝里嗡吧，嗡吧。好嘞。10个也拿5了吗？我啊，我这样。盖一盖都结束了。不管这个哪的？不中。是。这个东西不是。不是。